只见抽象派大师安东森竟又和发球裁判争论了起来，随后又到主裁面前争论，最终裁判判罚此球无效，要求重赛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会有如此离谱的判罚？面对安东森的搓网短球，李世峰被迫起高，安东森跃起就是重杀，李世峰正手勾出漂亮对角，迫使安东森勉强将球起高。李世峰迈着交叉步将球轻吊往前，安东森的回球却意外撞网。令人费解的是，安东森立即转向发球裁判理论。从直播画面来看，着实令人摸不着头脑。难道是安东森又在搞抽象了吗？通过慢镜头回放，原来就在刚刚安东森回球的瞬间，发球裁判忍不住咳嗽了一声。安东森认为发球裁判的咳嗽干扰到他，导致安东森在回球时失误撞网。这样的判罚，李世峰又不愿意了。发球裁判也是没有想到，一声咳嗽竟能有如此大的波澜。最终经过裁判长的沟通，李世峰还是不情愿地接受了重赛。这么看来，感冒的裁判是不能上场的。